现在画那个转子和定子啊，这是它的定子，这是它的转子。然后我们这转子啊，不是敲这边的，不是敲这两边的啊，它是直接用一把这边刀敲塞进去，塞进去啊，一使劲，再使下劲，就可以出来了。已经出来了。然后这个是偏心齿轮。包括转子的话也装好了，然后下面装定子。定子啊，其实很好装，也不难。这是新的啊。两个短的是那个摊刷线，然后这个两个长的是接在那个开关上面。如果说像这样子的，没有这种端子的情况下，像这样没有端子的话，可以剪出一点点，用那个电烙铁啊，这边烧一下，然后就行了，也可以用。稍等一下啊，我大概要个那么长，拿一拨就行。
后这边的话，上面不是有平的嘛，只能焊上去了。这种只能焊，或者从上面接一下也行。哦，这边上好了就硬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就硬了，可以往里面捅到里面去了，就不会软。
然后这边排线啊，一定要注意啊，一定要把这个线是往里面走，不要挂这边，这挂这边的话，容易绕到转子里面去了。然后这边开始装转进子，这个螺丝千万不要忘记了啊，不然它的偏圆齿轮容易飞出来。一定要打紧啊！上头。还有这个锁扣啊，别忘记了。一个，还有一个。